后这个是招辣的，这个微辣。哦，哪个好吃一点？这个是我们店的招牌。招牌。对，这是辣一点的是吗？微辣。微辣。啊，你想加辣吗？不用。我可以试一个百香果的吗？可以啊，百香果的它就稍微甜一点。给你，你找我啊，你这吗？对，这个有点微辣。冰一下更好吃。尝一下。